真的，哦，这幸福来的。等下，王哥，五十平是3000嘛？3000应该够吧？3000应该够吧？352啊，够够够够够，刚好352 ，OK。这是活力药水哦，对啊对啊对啊，我没活力了，我没活力了，我没活力了。哎，不是352颗吗？刚不是有人跟我说352颗，单吃小王了，不行啊，就是好玩而已，对吧？好，这条也换了，接下来是这条幸运15的两条，好啦，上去再一条，哎，是354哦，哎哎352吧。对啊，刚有人记，我都记在旁边了。我想说，我超会抄错，笔记都抄错。352，饰品。对了，想说我刚刚就是照着笔记算的，结果怎么可能算错？啊，刚算错怎么会刚好完整？第四条，吃得动小蓝兔，吃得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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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不会被咬死啊！只要不会被咬死，就是吃得动。不会被咬死就吃得动。幸运30，孟洛克，应该没错吧？有点快，我会怕。对吧、啊？我一开始说搞一条就好了，干就直接搞四条。拜托，让我1/10，附魔之神，求你降临。我们只要零颗，零颗我就再转第五条，零颗我就再转第五条。3、2。哎、欸，孟罗克嘛，艾尔贝塔，林克啊，没有闪避，哎、欸，真的不给呢，真的不给呢。干，我突然觉得，哎、欸，其实我好像不能再说急速裂烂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好像不能再说急速裂烂了。这个秒伤真的是有点香，哎，真的是有点夸张，哎，真的是有点扯，哎，真的，真的。好了，走吧，再去转。我们还有啦，我还有一组晚营业，不是晚营业吧？反正就那个了，我有买，我记得我有买204颗，因为你要洗阵上去才有可能上到14，去洗阵才有可能往上到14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这样会降吗？我这样会降吗？欸、对耶，哎、欸，不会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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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唉，没事没事没事，反正要14/15，我们之后再洗就好，我们之后再洗。好啦，来吧，一，二，先上啊，不要，等一下，一啊，命中，二，三，没有。哇靠！这个秒伤有点扯淡，真的是有点扯。都这个时代了，还可以瞬间加一倍的秒伤，这到底什么世界啊？一，看第五条，看要洗第五条了，靠北！第五条，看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还没有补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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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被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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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好意思，这不洗第五条就浪费了，真的，不好意思，再让我去测一下秒伤，对不起，我这个真的拖很久，不好意思，真的很不好意思，但是就算你觉得很久，我还是要洗，我还是要去测一下，我还是要去测一下，干太扯了啦，这太扯了啦。可以啦，帅哥，你的账号绝对可以搞。等一下要收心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等一下要收心一下，我们等一下要干干太夸张了啦，真的太扯了，太扯了。好，我们再平 A 一发。哦哦，没有那么夸张了啦，没有那么夸张了啦，1700多万了，没有那么扯了，没有那么扯了，有降有降。来，我先记录一下哦、喔。1776.8万，然后我的失忆之男应该是到不了，我觉得，哇，3400嘞，我掉了蛮多的那个嘞，
然后211588，白字穿透现在来到了18000，哇靠，好恶哦，18056，然后我们的中物房是228.06%，228.06 ，OK， 好，一样，那我们就开局，再两分钟，来，等见，等见。可以点金饰，不要，拜托，先不要经典，真的，先不要经典。我这样灵巧没动，穿都要叠上去嘛？对，基本上是没动啊。虽然说叠了100多，有扣啊，还是很扣啊。可是它没有那5%的差距，没有这5%的差距，所以其实还好。这个额外的针，灵巧掉，灵巧掉，灵巧掉。我觉得我是祭品，我觉得听起来很屌，但是我是听不懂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只要共享喜悦就好了。对，共享喜悦。干，我现在真的超爽。哎、欸，秒上真的加1亿耶！第四条，从1.7亿，现在跳到了，再重新洗一下，再重新洗一下，干太扯了啦，真的太扯了，真的快要3亿了，没有，没有啦，我觉得应该要6条才会3亿啊，因为等一下应该可能还不到，可能还不到，可能应该没有，可能应该没有，再来一下，再来一下，啊。我是有洗的，我是都会重新做啊，我会让这样我的数字比较好看的、啊。还说短工烂，我现在已经不能说短工烂了，我现在只能说短工 PVP 很烂，其他都还不错。6131证明，五星梦罗克之后啊，武器都还没15，先15再梦罗克，先15再梦罗克，15再梦罗克。哎呦，这个回圈不错哦，这一次的回圈有点爽哦，这有点爽过头喽。这个刚刚是2.2亿跳2.5亿嘛？不是吧？应该不是吧？应该不会到直接到3亿啦，不然就是这一次真的太爽了。短工不错。哎、欸，其实我们短工还有一个没改，他的无限射击啊，就是那个站桩一直射的那一招，他还没有全改。他当初不是有公布4项吗？他的第4项只改一半而已，没有全改。穿透够高 ，PVP 不会弱的。可是我没有控场啊。3亿我不信，拖来看，拖来看，我的什么借你？那是什么？这样不就等于有6个附魔的意思吗？6个附魔？怎么说6个附魔？短攻伤害跟轻拳差2倍，但是暴裂跟重拳至少差了3倍，太阴巴啦！阴巴什么意思？我的狼借你多5000万？对啊，我狼也还没有洗，有摸到3亿的边边了，有了有了，该转短攻了吧？这句话能听吗？该转短攻了。啊 ，PVP 太烂了啦 ！PVP 他没有控场啊，他没有控场，他控场很烂，不像那个舞娘诗人可以强控嘛啊，2.8亿、2.9亿啊！来准备哦，准备哦，准备记录一下，准备记录一下，2分钟的瞬间，哎、欸，总体伤害反而变低，哎、欸，没有300多亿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是不是要重新玩 RO？ 没事没事 ，RO 就还是一个好玩游戏啊，偶尔轻松玩就好了，来。345.2亿，然后秒上是2.9亿。我靠！我靠！现在晚上狼还变强。哎，反正强一点点，那个先就当做没关系，直接秒掉不可能呐、啊，秒不掉人呐、啊！每个人现在都体质新时代了，怎么秒得掉人？好啦，各位，虽然很拖时间，但是我们要去第5条了。